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家里的三洋波轮洗衣机啊，每次一开机就显示ER故障，这个代表水位传感器故障。水位传感器在哪里呢？打开后盖，这个白色的圆圆的就是水位传感器。把水位传感器拿起来，先检查一下肉眼能够看到的两根线有没有破皮或者是断裂的地方。如果没有的话，把这个插头拔出来，重新的插回去试一下能不能解决。如果插回去还不能解决，有可能是水位传感器里面小铁片因为长期受潮锈蚀，找个小刀片给它刮一下，再插上去，然后看一下 ER 代码有没有消失。打开电源，调节一下程序和水位，发现能够正常使用，那证明呢就是水位传感器接收不良导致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家里的空调位置不合适，想自己移机收服的其实很简单，只需要一个内滤角扳手就可以了。空调在制冷模式下，我们把粗管的螺帽和细管的螺帽全给它拧下来，然后取出内滤角扳手，顺时针先关闭细管的阀门，然后等5分钟以后再把粗管的阀门给它关掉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用扳手把管子和外机呢给它分离开来，然后把外机移到我们想要的地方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变频空调移机过后怎么自己接电源线？其实很简单，根据颜色就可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接的时候根据上面线的颜色就可以判断出来它的作用。蓝色的是零线，黑色的是信号线，红色的是火线。我们根据上面的来进行依次连接就可以了。我们这个电源线呢是后换的，在里面呢已经把黄色的线接到了火线上面，所以外面也是把黄色接到火线上面。我们自己在家操作，有原装线的话，根据相同颜色去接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变频波轮洗衣机出了故障怎么解决。如果洗衣机出现不排水的情况，我们先把洗衣机调到单脱水模式，看一下牵引电机这里有没有拉伸的动作。如果有可能是这里堵住了，把它拧开，把里面的异物清理干净。如果这里没有牵引拉伸的动作，有可能是我们的排水电机出现了问题，把它换掉。洗衣机在洗涤的时候，进水的过程当中，发现洗衣机底部有大量的水流出来，先检查一下水位管这里有没有脱落。如果这里没有脱落，有可能是我们的桶出现了底部的破裂情况。如果家里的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或者进水很少之后就开始工作，先检查一下水位传感器有没有问题，有问题的话把它换掉。如果洗衣机进水量减小的话，直接先检查一下进水口这个滤网有没有脏东西堵塞，有的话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家里的空调移机之后安装的时候没有真空泵怎么排空？其实很简单，一个内滤角扳手，一个小螺丝就可以搞定了。先把粗管底部的螺丝以及细管的螺丝给它拧下来，先用小螺丝顶住粗管底部的阀门，然后把细管的阀门给它打开。打开以后感觉有气流喷出来了，等个3-5秒钟就可以停下了，然后拧开粗管的螺帽，把粗管的阀门呢也给它打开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个方法呢要注意只适合222制冷机的空调。燃气灶遇到以下几个问题，自己学会就可以修，根本不需要找人修。家里的燃气灶打不着火，或者说这里有很小的火星也出气，但是就是打不着火，找到底下这个大电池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家里的燃气灶打着火之后呢，一松手它就灭了。我们把这个取下来，用牙签把这里面每一个孔都给它疏通一下。如果疏通过之后还是不行，我们把这个热电网用小刀片刮一刮就可以了。家里的燃气灶打开了之后总感觉上面有红火，火很小，我们只需要调节底部3个风门的比例，有的是3个，有的是2个，调节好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大家好。空调维修很简单，认识零件之后自己就可以修。这个是空调的心脏压缩机，这是压缩机的启动电容，这个是制冷制热转换的速通阀，这是空调的蒸发器，也叫冷凝器，这是风扇，后面是风扇的电机，这个是风扇的启动电容。洗衣机坏了又不想花钱找人修的，看过来。洗衣机在洗涤的时候，桶和波轮一起往一个方向转，调节一下这个螺丝，让它的尖儿刚刚挨着这个离合爪就可以了。家里的洗衣机不排水，先检查一下牵引器有没有拉伸动作，如果说没有的话换牵引器，如果有拉伸动作还是不排水，把这里给它拧开，把里面的脏东西给它清理出来，再拧上去就可以了。家里的洗衣机甩干的时候湿淋淋的，甩干无力，有可能是这个皮带老化松了，调节一下电机旁边的2个螺丝，把它往后移一下，再给它拧紧就可以了。洗衣机在甩干的时候就像飞机起飞一样的声音，噪音非常大，有可能是离合器出现问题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
这个洗衣机的电容，洗衣机在洗涤的时候嗡嗡的响，但是一直不转，有可能是它坏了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找到这个小卡扣，拔下来，拔掉水位管，把两侧疏通一下就可以了。空调内机漏水就4个原因，看一下你家什么原因。第一个原因，空调没有挂水平，有排水管的一侧挂的太高了，导致水往这边流，轻轻抬高一边就可以了。第二个原因就是排水管堵住了，能够到排水管的话，用力的往里面吹一口气，再吸一口气，不要怕脏，想省钱就这么做。第三个原因，拆掉蒸发器，看一下是不是接水槽里面太脏了，太脏了的话，把里面脏东西清理干净。第四点，看一下接水槽底部的壳子有没有破裂，破裂了用胶粘一下。空调的5个感温头都有什么作用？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个是室内机环境温度感温头，主要测量室内机的环境温度的。这个是铜管感温头，主要测量铜管的温度的。那外机的3个感温头在哪里呢？外机后面是外机环境温度感温头，主要测量室外环境的。这个是压缩机排气温度感温头，它的作用主要是保护压缩机。这个是冷凝器管温感温头，主要是测量冷凝器的铜管温度的。空调显示12怎么办？这台海尔空调开机一会儿就显示12，一招就可以解决它。我们找到这个感温头，给它拔下来，剪掉，换个新的，再给它装回去。如果还是不行的话，顺着这根线找到这个插头，给它拔下来，再插回去，插紧也是可以的。如果还是不行，把边上这个板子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格力空调显示2分2，其实自己也能修。这台格力空调开机一会儿就显示2分2，其实很好解决。显示2分2，找到内机铜管感温头，把它换下来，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显示 F1的话，是这个室内机环境感温头坏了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F3就是室外机环境感温头坏了。F4是室外机铜管温度感温器坏了。F5是压缩机排气温度感温器，就在这里，就是它坏了。家里的洗衣机报这种一闪一闪的故障代码，不要再着急找师傅上门修了，学会这几招自己就能修。像这台洗衣机报故障代码12，有可能是门没有关紧，还有一种原因可能是门开关里面的金属片受潮接触不良导致的。用砂纸打磨一下。报故障代码11是排水故障，观察一下牵引电机有没有拉伸的动作，没有的话换电机，有拉伸动作是这里面堵住了，把它拧下来清理干净再装回去。报故障代码13是洗衣机脱水不平衡，先检查一下洗衣机4个角有没有水平，然后打开盖板，看一下里面的衣服是不是滑到一边，用手给它摆放水平，还不行就是吊杆有问题，需要更换吊杆。故障代码14是进水潮湿，检查一下水龙头有没有打开，再检查一下进水口的滤网有没有被杂物堵住了，清理干净。很多朋友留言说空调突然没电了怎么办？其实很简单，首先呢，用测电笔检查一下空调的插座有没有电。如果插座有电的话，我们就打开空调外壳，找到电脑板上它的保险，有的是1个，有的是2个，一个的就换1个，2个的就把2个都换掉。换掉看一下行不行？如果换了保险老是报的话，拔下风轮电机的插排，测一下它的电阻是不是在500左右。如果不在的话，就要换风轮电机。空调维修呢，其实很简单，换外机主板上的一些零件就能解决了。外机不过电，换这个保险，还有后面的整流桥就可以了。压缩机不启动不工作，换这个模块和上面的大电容就可以了。外机风扇不转，换这个黑色的风机电容就好了。空调外机维修其实很简单，这个是外机的电容，它坏了，压缩机不工作。风扇不转的话，就是这个黑色的风扇电容坏了。这里是四能阀，空调制冷正常，不制热，四能阀有问题。这个是空调最细的，叫毛细管，用来节流降压的，它堵住了，空调制冷制热都会有影响。空调外机震动声音大，噪音大，晃一下压缩机，压缩机晃动大，底部的胶垫检查一下，老化更换。这个是空调的散热片，空调制冷制热效果不好，用刷子给它刷一刷。家里的洗衣机一开机就跳闸，其实就是一个小问题，根本不需要找师傅修。这2个高温保护器直接给它拔掉就可以了。家里有老婆的，一定要让你老婆学会的洗衣机维修技巧。这一个原因的是电容，洗衣机嗡嗡响但是不转，换它就可以了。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找到这个手油管拔掉，把2侧给它疏通一下，再插回去就可以了。
洗衣机洗涤的时候一直撞筒很厉害，找到4根吊杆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家里的洗衣机只洗涤不排水，检查一下牵引器有没有拉伸的动作，如果有的话，把排水阀这里面拧掉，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如果牵引电机没有牵引动作，把牵引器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甩干的时候湿淋淋的甩不干，皮带松了，把皮带换掉。家里的空调显示故障代码E4，就是一个小问题，不用找人修。这个时候我们打开外壳，找到空调右边的这个小东西，它叫做管温传感器。当它的组织变大或者是变小，空调就会有不制冷或者不制热的现象。我们买一个同型号的，给它换掉装上去就可以了。电瓶空调外机5根线应该怎么连接？其实很简单，1号是公共零线，2号是压缩机线，4号是4通阀线，5号是风机的火线。那这个黄色的就是地线。一般空调原装线上下颜色是对应的，我们只要按照对应的颜色去接就可以了。家里的洗衣机有这个问题，听声音就知道是哪里的问题。洗衣机洗衣服的时候，底部有嘎嘎嘎的响，波轮反转的时候有嗡嗡的响，转不动。这个时候电机是有没有问题的？就是我们的离合器出问题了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空调外机一直运转不停，很费电怎么办？其实很简单，打开盖板，找到这个温度传感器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当你发现你家的空调吹出来的风是自然风，是常温的，外机风扇呢也能正常运转，但是就是不制冷，我们就找到外机上面这个大电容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很多粉丝朋友在我的视频底下留言说，这个空调的故障代码代表是什么意思？今天我来出一个合集跟大家解释一下。格力空调显示 E1 是压缩机高压保护，显示 E2 是蒸发器防冻结保护，显示 E3 是压缩机的低压保护，显示 E4 是压缩机排气高温保护，显示 E5 是压缩机过流保护，显示 E6 是内外机通讯故障，显示 E7 是制冷和除湿模式与制热模式相互冲突，显示 E8 是系统防高温保护，显示 E9 是防冷风保护。那如果说评论区还有其他的故障代码不了解，可以评论区留言交流一下。家里的空调呀，只要是电源插头呢插在插座上，不管你开不开机，它都会耗电，插1天就耗1天的电，插1个月就耗1个月的电。不仅仅耗电，而且还会缩短空调的使用寿命。如果说再遇上打雷下雨的天气，还会导致电脑板直接烧坏，修一次电脑板都要100多几百块，所以说很不值得。不用的时候把插头给它换下来。空调制冷的时候，外机粗管细管都有水珠，这不是故障，也不是漏浮，也不是漏水，这是很正常的现象。因为空调制冷效果很好，所以热空气遇冷凝结成水珠，这代表着空调一切运转正常，制冷效果很好，不要再找师傅上门修了。这个就是空调打开的内部结构，维修起来分一下清理一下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洗衣机有问题，就是以下这几个零部件换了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甩不干湿淋淋的，把皮带紧一下或者换掉就可以了。洗涤甩干的时候哐啷哐啷响，把减震给它换掉。洗衣机不排水，看一下牵引电机有没有拉伸，没有拉伸的动作换电机，有拉伸的动作把这里拧开，把里面的脏东西清理干净。洗衣机洗涤的时候嗡嗡的响，但是不转，把这个电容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空调仪器修复方法：先把空调打开，调到制冷模式，最低温度16度，等它运转1-2分钟。制冷模式运转2分钟以后，拧下铜管螺帽，然后用内力搅扳手先把细管给它关上，等待5到20秒之后再关粗管，立刻拔掉室内机电源，然后就可以拆这2根铜管拆电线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空调外机拆开就长这个样，这个是外机的风扇，这是风扇的电机。风扇不转的话换电机，如果电机嗡嗡的响不转，这是风扇的小电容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是压缩机的大电容，压缩机不启动或者是嗡嗡响不凉快不工作，把这个大电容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是外机的铜管，外机噪音大，先检查一下铜管有没有弯曲，弯曲的给它掰正，然后把外机下面的胶垫给它换一下就可以了。这是4通阀，空调制冷不制热，制热不制冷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里是空调的散热片，空调制冷效果差，把散热片给它用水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空调不凉快了，学会这几个技巧，你自己也能处理。
空调不制冷，换压缩机电容；空调不凉快，换风机电容，清洗散热片；风扇不转，换风扇电机；风扇转得慢，换风扇电容；空调内机风速小，粗管结霜，清洗内机滤网就可以了；细管结霜，加点氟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今天得罪同行我也要说的洗衣机维修技巧：洗衣机不排水，先检查排水阀有没有堵住，堵住拧下来清理干净，没堵住把牵引电机给它换掉。洗衣机嗡嗡的响就是不转，找到洗衣机的大电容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甩干的时候湿淋淋的，皮带松了给它紧一紧，皮带坏了给它换一个新的就可以了。洗衣机在洗涤的时候发出哐啷哐啷响，像拖拉机一样，把这个离合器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甩干的时候撞桶，找到4根吊杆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找到水位管，把它拔下来，把里面的孔疏通一下，往里面吹口气，然后再装上去就可以了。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或者是进水很少，没达到规定水位就开始洗涤，把水位传感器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进水量很微弱，稀稀拉拉的，检查一下滤网有没有堵塞，把滤网给它清洗干净。如果洗衣机不进水，直接更换进水阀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如果洗衣机打开不转或者是嗡嗡的响，我们把这个大电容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甩不干湿淋淋的，把皮带紧一下或者换掉就可以了。洗涤甩干的时候哐啷哐啷响，把减震给它换掉。如果这里门开关出现了问题，会导致洗衣机只洗涤不脱水。如果是洗的过程当中报警，我们只需要把门开关的2根线短接一下，或者是打磨一下这个铁片就可以了。如果洗衣机出现进水一直不停，或者是进水很少就开始工作，我们打开后盖，把这一个水位传感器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家里的空调啊也吹风，但是自然风就是不制冷，这个时候不要再花钱找人修了，自己在家就能解决。先把空调的电源拔掉，然后打开空调外机上盖。这个情况就是电容坏了，导致压缩机不启动不制冷，我们只需要买一个同型号的电容给它换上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空调维修其实很简单，不找师傅上门自己也能修。风扇不转，换风扇的电机；风扇转得慢，换风扇的这个小电容。空调只能制热不能制冷，只能制冷不能制热，换这个4通阀就可以了。空调不制冷，压缩机不启动，换压缩机的大电容。空调外机噪音特别大，先检查一下铜管有没有挨着外机的机壳，挨着的话把铜管给它掰过来，没有挨着，检查一下底部的胶垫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空调有时候制冷，有时候不制冷，把这个螺丝拧掉，检查一下里面的接线柱有没有接触不良，接触不良的话给它紧好就可以了。空调开机的时候不凉快，把外机散热片上面的脏东西给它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你家的冰箱如果突然不制冷了，不要着急找人上门修，自己在家就能解决。先打开冰箱的后盖，我们找到压缩机旁边的小黑盒，把它拿下来，把这2个小配件给它拿出来。这一个是压缩机的保护器，这个是它的启动器。突然不制冷了，把启动器换掉就可以了。便民空调维修很简单，认识零部件自己也能修。这个是电抗，这个是电脑板，底下这个是4通阀，这是压缩机，这个是风扇的电机，这边这是翅片，这是铜管，连在一起我们称之为散热片。这个最细的管子我们称之为毛细管，这是内外机的连接线，上下颜色要对应。空调安装好之后，没有真空泵怎么排空呢？很简单，先用螺丝刀顶住阀门，然后用内6角扳手拧开一点细管阀门，放气10秒左右，然后松开螺丝刀，把大小阀门全部给它打开就可以了。定频空调的维修啊，其实就这几步，很简单。看一下你家有没有同样的问题。这个是风扇的电机，它坏了，风扇就不转了。这个是风扇的电容，如果它坏了，风扇转得很慢，或者是风扇也不转。这个是压缩机的启动电容，它坏了，压缩机会有微弱的电流声，但是就是不启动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4通阀，控制空调制冷或者是制热的。如果空调只能制热不能制冷，只能制冷不能制热，就是它坏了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压缩机的热保护器，它坏了就会导致压缩机停止工作，它就是用来保护压缩机的，防止压缩机的温度过高。如果它坏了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
这些铜管和这些翅片统称之为压缩机的散热片。如果压缩机的散热片太脏了的话，也会影响它的制冷效果。如果空调制冷效果不好，把它洗一洗也是可以的。怎么去看外机的铜管来判断空调故障呢？很简单的，粗管冰凉，细管微热，空调正常；粗管常温，细管也是常温，空调就漏伏了；粗管微凉，细管发烫，是膨胀阀的问题；粗管结霜，细管发烫，蒸发箱温度传感器有问题；粗管微凉，细管结霜的话，是管路有水分；粗管不良，细管又发烫，那是电子风扇不转，或者呢是散热网太脏了。如果粗管不良，细管结霜，散热网或者是储液罐呢都堵住了。如果粗管、细管都发烫的话，重点检查压缩机。不是你干嘛呢？把这收回来，别动手啊！录好。有什么关系？师傅，这台空调上次给我换了个电容，怎么现在制冷效果还是这么差？刚刚帮你看过嘞，你这个估计是缺伏了，要加伏。加伏？那加伏要多少钱啊？你这个估计最少是500起步。500这么贵？上次不是给过200了吗？我不管，这次必须给我弄好。小丫头，这个加伏要成本。我不管成本多少，你这次必须给我弄好。上次钱都给你给过了。怎么回事？别提了，上次换电容要200，这次加伏要500，这钱都够我买一个新空调了。师傅，你换个电容200块，你沟通作业就算了，你这个加伏你也没检查看一眼就要加，为什么要加伏？不是你干嘛呢？把这收回来，别动手啊！录好。有什么关系？你修空调跟我没关系，但是你坑人跟我就有关系。我修个空调，我坑谁了啊？你这本事你修，小姑娘，你就拿走吧。你看，心虚了，给我拆穿了吧？你别走啊你！你刚才说你这个空调怎么回事啊？上次都换过电容了，现在制冷效果还是不好。行，我帮你看一下吧。你这个我检查过了，粗管、细管都有漏水，根本不缺伏，制冷效果很好的，顶多把内外机给它清洗一下就可以了，哪用得花几百块？哦，那我明白了，还好遇到你了，不然我要被坑几百块。小事，你去洗一下吧。啊，我走了。这么热的天气，师傅上门修空调又是高峰作业，想挣钱挣辛苦钱我能给，但是呢，不能坑别人。你只要真诚，我相信这个行业是不缺单子的，是能挣到钱的，是吧？今天我们来看一下空调外机的5根连接线分别代表什么意思。空调外机一共5根连接线，1号线是压缩机线，2号线是公共零线，3号线是风扇电机的连接线，4号线是四通阀的连接线。这一个黄绿色的这一根是地线，标准的地线。上面这几根线的颜色呢，有的不同的厂家可能会用不同的颜色，大家在接的时候根据相同的颜色上下去连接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一根地线都是黄绿色的，这个是固定的。大家在接线的时候，如果一旦接错，可能就会导致空调短路或者是烧坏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空调外机更换电容很简单，先打开空调外机，找到电容，拍个照片看一下怎么插的，买一个同型号的电容，给它重新的插上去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洗衣机坏了就是这几个原因，学会了自己也能修。甩干的时候衣服湿淋淋的还带水，就是皮带松了，把它紧一紧或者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脱水的时候，涡轮转内筒不转，很有可能就是离合器上面的抱环出了问题。如果抱环没有问题，那就是离合器的问题，把它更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不排水，先检查一下牵引电机有没有正常工作，电机正常工作就是排水阀这里堵住了，把它拧开，里面的脏东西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洗衣机甩干的时候，哐当哐当响撞头，就是吊杆换了，把吊杆换掉就可以了。4根吊杆要一起换。洗衣机洗涤的时候，通电正常，嗡嗡的响，但就是不转，找到电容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家里的洗衣机洗涤的时候一直进水不停，检查一下水位管有没有脱落，脱落的话给它插上去，没有脱落的话把它拔下来，两侧疏通一下，吹口气再插上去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空调不凉快就看一下外机上面的这2个小开关有没有完全打开，把这2个螺帽全部给它拧下来，用内力搅扳手把2个阀门全部的向外给它打开，只有完全打开了，制冷效果才会更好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洗衣机脱水的时候，涡轮盘转，但是内筒不转，其实很简单，一找就能解决了。我们打开洗衣机的后盖，找到离合器中间的这个齿轮，这个抱环，给它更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它没有问题，我们就需要更换整个的离合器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
这空调刚开的时候制冷效果很好，过一会儿呢，它制冷就不好了，是什么原因呢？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来到外机，看一下空调的外机有没有停止工作。如果停止工作了，就是压缩机热保护了。如果说外机没有停止工作，但是风扇转得很慢，这个时候我们打开空调外壳，检查一下风扇是不是转得慢，影响它的散热效果。如果转得慢影响散热效果的话，换掉风扇的电容就可以了。空调内机呢，运转各项都正常，但是就是不凉快。这个时候啊，不一定是空调坏了。我们看一下空调外机运转是否正常，风扇如果也转，2根铜管也有露水，这个时候不要着急加氟。我们先把内机的过滤网取下来，上面的污渍刷洗干净，然后把外机的散热片也给它刷洗干净就可以了。想自己清洗洗衣机很简单，把4周螺丝拧下来，打开上盖，取下上木框，拧下固定拨轮盘螺丝，勾住拨轮盘，然后把底座4颗螺丝拧下来，这样就可以取出内筒了。取出来清理干净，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洗衣机有问题，学会这几招自己也能修。这是洗衣机的电容，洗衣机嗡嗡响不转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洗衣机的水位管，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把它拔掉，2侧疏通一下，再给它插回去就可以了。这里是洗衣机的吊杆，洗衣机出现哐当哐当响撞筒，把它们全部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甩干的时候总是湿淋淋的，甩不干，就是皮带松了，把它紧一下或者换一根皮带就可以了。洗衣机不排水，看一下牵引面机有没有正常工作。如果正常工作了，就把这里拧开，把里面的脏东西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空调外机热保护的原因都有哪些？第一个可能是翅片太脏了，第二个外机的后面距离墙壁太近了，通风效果不好，第三个外机吹风口有障碍物，导致吹风返回，从而导致了吸排风短路。第四个是缺氟，导致吸气过热，排气温度过高。第五个是供电电压过低或者是过高，压缩机电流大。第6个是压缩机电容或者是风机电容容量减少了。第7个是制冷剂注入太多了。第8个里面的4通阀或者是压缩机串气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家里的冰箱坏了，不要再找人修了，自己买几个零件自己修就可以了。冰箱不制冷，打开顶部，找到里面的温控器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冰箱如果有异味，找到冰箱冷藏室的排水孔，把这里面给它清理干净，然后打开冰箱后盖，把这个接水槽给它拿下来，清理干净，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冰箱通电的时候咔咔咔的响，不启动不制冷，找到小黑盒里面的启动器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维修很简单，学会了自己也可以修。洗衣机进水不工作，嗡嗡响，我们把那个电容给它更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一边进水一边排水，我们找到这个排水阀，把这个东西打开，把里面的异物取出来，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衣服洗完还湿淋淋的，我们把这个皮带给它紧一下就可以了。洗衣机洗涤的时候撞筒声音非常大，我们把洗衣机的这4根吊杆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在洗衣服的时候，拨轮盘一边转一边不转，如果有嗡嗡的响声，说明是离合器的问题；如果没有嗡嗡的响声，那说明是电脑板可供硅出现了问题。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我们找到这个连接气管，如果脱落的话，我们把它插上去就可以了；如果没有脱落，我们把它里面这个小孔给它疏通一下，再给它插上去就可以了。1分钟教你如何快速的判断冰箱故障。冰箱的冷藏室不制冷或者结冰，我们只需要找到这个密封胶条，大部分是因为这个密封胶条不密封了，效果差，我们把它给换掉就可以了。冰箱灯不亮，我们只需要找到这个保护壳，把它用一个螺丝刀或者把它敲下来，把里面的这个灯泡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冰箱如果一直不停机工作，并且压缩机摸上去很凉，那我们只需要把这个保护盖给它敲下来，上面有2个螺丝固定，拧下来之后打开之后，那就是这个冰箱的温控器坏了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冰箱一直工作不停，并且摸起来这个压缩机很烫，那这个时候就说明它缺氟了。热水器坏了，不要急着找师傅修，像我这样您自己也可以修。拧开保护盖的螺丝，打开保护盖。热水器不加热，我们找到这个温度保护器，上面有一个黑色的按钮，我们给它按下去，复个位就可以了。热水器温度上不去，我们把这个温度传感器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热水器不通电，我们把这个温度保护器这个按钮复位排除过后，如果还是不通电，那我们就要把这个电脑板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波轮洗衣机拆开的所有配件，
接下来我们就给它通上电，看一下它的工作状态。我们把这个电源线给它连接上，绝缘胶布给它缠一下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电插上。我们打开这个电脑板的这个开关键，然后按启动键，然后电机就会转起来。然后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整个洗衣机的这样的一个工作流程。家里有洗衣机的朋友们注意了，你的洗衣机只能洗涤，不能脱水，也不能甩干，千万不要着急找师傅修。今天看完我这个视频，不花1分钱你也能修好。洗完衣服过后，水在桶里面排不出去，按了脱水也没反应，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后面的保护壳打开。打开后盖之后，我们找到这个排水阀，把这个排水阀给它拧开，把里面的脏东西取出来就可以了。异物取出来之后还是不能排水，这个时候我们要检查一下牵引器，牵引器它有没有拉伸的动作，没有拉伸动作就不会排水。这个时候呢，需要我们手部的去给它拉伸一下，才可能出水，看到没有？那这个时候就说明牵引器坏了，我们要更换一个牵引器就可以了。如果水排出去之后内桶不转，不能甩干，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打开洗衣机的后盖，把连接门开关的这2个线给它短接到一起。接好之后，这个时候它的甩干就正常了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滚筒洗衣机拆开的所有零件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给它通上电，看一下它们是怎么样工作的。这个是洗衣机的门开关，门打不开或者关不上，就有可能是它坏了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洗衣机的排水阀，洗衣机不排水，可能它就是坏了，我们把排水阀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洗衣机的水位传感器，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或者没有达到一定的水位就开始洗涤，那说明就是这个水位传感器坏了，我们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洗衣机的进水阀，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或者不进水啊，就可能是这个坏了，我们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滤波器，它是用来滤除电器在工作时对电网的干扰的。这个是洗衣机的电机，洗衣机的转动就全靠它。这个呢就是洗衣机的电脑板，它呢就是用来控制整个洗衣机的运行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给它通上电，看一下这个洗衣机的整个运行过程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打开电源键，看一下它工作是不是很正常。我们看一下电机，如果这样转动，它运行就是正常的。好，这就是正常的。洗衣机维修很简单，学会了自己也可以修，省个大几百没有问题。洗衣机不能排水，我们把这个排水阀给它拧开，把里面的脏东西清理干净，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这个黑色的是牵引器，它坏了也会导致洗衣机不能脱水。如果它没有拉伸的动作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这根是洗衣机的皮带，洗衣机洗涤无力，洗完衣服还湿淋淋的，我们把它给紧一下，或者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洗涤的时候哐哐响撞桶，我们找到这4根吊杆，换的时候把这4根吊杆一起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换完之后还是响的话，我们找到这个离合器，把离合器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洗衣机的电容，洗衣机洗涤的时候没有力气，嗡嗡响转不动，把这个电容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水位传感器，洗衣机一直进水不停，或者没有到达水位就开始洗涤，把这个传感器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洗衣机的进水阀，洗衣机不进水或者进水稀稀拉拉的，把这个进水阀换掉就可以了。洗衣机只洗涤不甩干，我们找到这个门开关，把这个门开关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滚筒洗衣机不排水其实很简单，不需要找师傅上门修，自己也能搞定。大部分都是因为这个排水口堵塞了，我们只需要把排水口打开，找到排水口，把里面的这个螺帽拧出来，看到没有？里面大部分是有东西堵住了，很多脏东西在堵住了，看到没有？还有一个硬币。这个时候我们把里面的东西脏东西掏出来以后，再给它装回去就可以了。洗衣机一开机就报警，并且显示故障代码。那么你知道这些故障代码就代表什么意思吗？学会了，您自己就可以修了。如果洗衣机显示故障代码E1，则表示洗衣机脱水超时，应该检查洗衣机的排水管是否堵塞。如果显示故障代码DE、DE1、DE2 等字符，则表示你的洗衣机上盖还有洗衣机的门没有关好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它关上就可以了。如果显示故障代码为H，那么就表示洗衣机的脱水安全开关损坏或者脱水电路的异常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安全开关更换掉就可以了。那么以上都是我们自己在家经常出现的一些故障代码。那么你家的洗衣机报什么故障代码？欢迎在评论区交流。洗衣机在使用的过程当中，一触碰就有麻麻的触电的感觉，这种情况就4个原因，尤其是第4个原因一定要重视。第一点，
就是洗衣机内部的这个线路损坏或者老化引起的短路，从而造成的漏电。第二点就是这个电机故障，比如说电机短路了，或者绝缘体损坏了，这样的话也会导致漏电。那第三点就是洗衣机的内部受潮，洗衣机长期在阴暗的环境下，或者在使用的过程当中不小心让水进到了洗衣机里面，这样的话呢也可能会导致漏电。第四点，接地不良。接地不良，它就没有办法将漏电电流导入到大地里面去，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使这个洗衣机外壳上面带有一定的电压，让我们摸起来有一股麻麻的触电的感觉。那这个时候，我们只需要准备一个螺丝，再把这个地线直接固定在我们的洗衣机的外壳上就可以了。那么你家的洗衣机地线接好了没有？赶紧去看一看吧，但是注意一定要断电操作。